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11月29号礼拜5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赖清德成为副总统候选人以后，伫全国各地走透透辅选。下晡转来到台南的第一站，就前往安平开台天后宫参香，替立委林俊宪造势。这支持者拢到场大声喊着当选，互赖清德上大的支持甲温暖。伫赖清德以民进党副总统候选人身份回到安平的即刻，这支持者拢相当欢喜，互赖清德上大的温暖甲鼓舞，当选声不断。当然，赖清德这段行程除了是替总统一局来造势，嘛是要替立委林俊宪辅选。会场伫安平开台天后宫，主委甲在地议员、里长的陪同，先来参香叩谢升温。会场除了强烈推荐边干第一名的立委林俊宪，恳求乡亲予伊顺利连任以外，嘛以现在香港的局势甲中国的打压，互人民爱站出来守护台湾。美国真支持香港。参众两院有提一个香港民主人权法案，川普总统昨昏嘛已经签署行政法律，未来美国会参照用台湾关系法帮忙台湾共款去帮忙香港。伫即款的下面啊，咱台湾嘛有咱家己的责任。中国甲咱打压，咱无惊吓，咱无惊吓。香港受打压，因无惊吓，咱甲支持。所以，咱本身一定要守护住咱的主权、咱的民主、自由、人权的制度。所以，伫即边的选举正月10日，咱一定大家拢爱站出来，特别是咱这长辈时代更加踊跃站出来，少年人搁甲投入落去，搁甲投入落去。咱互民主进步党提名蔡英文、赖清德高票当选。咱台南市包括准现在来60立法委员。咱爱讲一个全雷打，不分区，敬请大家支持民主进步党，互民主进步党立法委员的席数会当过半，互咱守护台湾搁较有力量，建设国家搁较有力量，照顾人民搁较有力量。会长林俊宪嘛，伊的说明过去市长甲议长任内，伊对安平所争取的建设，包括渔港岛开发、河尾路5段拍通等等的成绩，要互安平脱胎换骨。尽力伫过去4年，我伫立法院所争取的这项目经费，因为有赖院长，因为赖院长，你甲我做屁股做支持，伊对咱台南、对咱地方，伊上了解，对咱乡亲的需要，伊上清楚，多谢伊。所以，咱有真济过去当年咱拢争取真久的，咱安尼煞无啥会叮当的，伫伊的任内，拢一直。来互咱安平，包括咱民权路5段，迄个河尾路5段要拍通，要入来到咱庄林，要接到即个安北路，这赖院长嘛拢有规划，经营嘛拢准备好势，包括咱安平区内底，咱的老旧校舍，咱学校的这个居民所，拢有做好包括跨海大桥，在赖清德院长任内，嘛拢有来规划来定案。以及咱安平、香港、咱游艇码头正在开发，感谢伊。所以未来只要中央蔡英文总统、赖清德副总统继续执政，虽然我来咱进入国会，中央、地方再加上咱的黄伟哲市长，甲咱这地方的议员、里长的反应，乡亲来乡亲，互阮时间，互阮继续拍拼。咱台南由过去赖清德看到未来，大步向前。那一定会进一步脱胎换骨。大选愈来愈关键，除了候选人勤走基层，嘛希望炒热气氛，提高选民拢出来投票的热情。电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台南市第5选区立委候选人陈志孝，当初出来参选，认为上大对手就是林俊宪，所以上午直接到伊的竞选总部来下战帖，
希望伊参像一个男子汉出来面对。毋过现场警方以民众检举噪音来可劝伊离开，场面平和，并无冲突。反蓝天刷党足球会长嘛是淡市第5选区立委参选人陈志孝，开着宣传车直接到民进党立委林俊宪的竞选总部呛声，靠势自称第1名的立委林俊宪爱证明家己毋是为财团的帮派立委，而是为人民发声的立委。林俊宪其实他已经担任台南市好几任的市议员，然后呢，他也担任1届的立法委员。那我们知道，民意代表在台湾，他扮演的就是应该要是关心民魔，拯救老百姓于苦难之中，监督恶政，革除恶法，对抗行政权，这才是民意代表以及立法委员的职责所在。绝对不是跟权贵站在一起，因为行政、立法、司法3权独立，这个才是民主制度的根本。只有做到这个样子，才叫做人民的立委。但是非常不幸的，我们可以看得到，在过去林俊宪担任民意代表的期间，特别是担任立法委员的期间，他一天到晚去上电视台，但是他在电视节目上面呢，所谈的并不是如何来保障老百姓的权益，而是替他的权贵、替他的帮派、替他的政党来护卫。不过，会中警方早着动员10几位刑警甲便衣来搜证，当中陈志孝放送10几分钟以后，警方才以大声公提醒伊已经被民众检举噪音妨害安宁。随后，陈志孝就将正贴包括质疑林俊宪放任14万栋有道路渣伫各大中卫区当中的提问，交予服务处人员，并且扬言如果无讲清楚，一定会搁再来。接下来呢，是我们今天所提出来的第一个问题：一问林俊宪，你为何放任14万毒炉渣骗台南？所以呢，这个也希望林俊宪委员能够好好回应这个问题。因为你如果不回答，我们还会再回来的。好，还没有结束，还有疑问，这张也有啊，还没有结束啊。你们不敢接这第一个问题吗？那么荒谬吗？没有，这个是问题啊！你们不敢接这个问题吗？原来这个问题对于你们那么具备杀伤力吗？我再说一次，一问林俊宪，你为何放任14万吨毒炉渣骗台南？那希望林宪委员好好回答这个问题。如果您不好好回答这个问题，我们还会再回来的。林俊宪上午因为无伫服务处，总部人员只派出受挂号批的妹妹出来应付，不过下晡才出面认定这是选举造势，表达尊重。我是尊重别的候选人的活动啦，这个是选举都会有一些作秀嘛，但是政治人物还是要脚踏实地啦。我相信我过去4年在立法院的努力，以及为地方争取的，一定会得到选民的一个认同。所以我是觉得，这场选举一步一脚印我会持续努力。台湾新闻郭及郭博义采访报道。清理本色清洁车伫选举期间，嘛成为台南地检署做反贿选的上好宣传。上午检警调共心，做伙将乌金、假消息甲买票当作本色拢单入清洁车。嘛呼吁市民一旦发现贿选的证据，一定爱卡检举专线，趁奖金做功德。检举立法委员选举贿选，最高奖金新台币1200元。如果你有发现贿选，请马上拨打法务部的选举专线010-524-099。利用本色车伫大街小巷走透透的机会，台南地检署再次甲环保局合作，互本色车嘛检务宣传反贿选任务。上午台南地检署甲环保局以及市警局、市调处竞争保护会等单位的见证，正式启动公报车，同时将向前乌金、假消息、买票、赌盘等外国的选举本色拢单入本色车，希望全民共同来检举贿选。
那最主要我们是台南市的环保局的清洁车是在大街小巷把民众的垃圾清运。那我们希望说我们的执法部门检警调联也能够将贿选的歪风如同垃圾能够扫除干净。那这个部分是我们希望民众能够踊跃来检举贿选。那今天贿选有检举奖金，另外呢，这也是做功德一件，我们对他声问绝对会加以保密，而且我们地检署从民国100年到今年的3月底截止，已经核发了检举奖金，总共是2461万4千元。那全国各地检署从民国84年到今年的10月份，核发的贿选奖金高达11亿3700万元。所以，我们对于检举贿选，如果合乎规定，我们一定会尽速来核发检举奖金，对声问也会绝对保密。我们希望大家响应检举贿选，人人有责，将贿选扫除干净。非常荣幸环保局这次有机会可以来参与这个反贿选的一个活动哦。那也借由环保局的一些垃圾清运车，它在大街小巷在清运垃圾的时候，同时也可以把这些贿选啊等等这些，还有赌盘，还有外地的一些资金哦，国外的资金的部分的话，能做一个清除的动作，那让还给台南市在选举的过程当中，各位候选人可以一个公平公正的一个选举方式哦。那这也是我们市长特别希望的哦。那借由这样的模式，可以让整个台南的一个环境相对变得比较好哦。那选举歪风的话，可以一一的根除。各位候选人的话，可以凭借各自的实力，公平公正的来进行一场公正的一个选举的部分哦。那也预祝我们明年的1月11号的总统选举以及立委选举的话能够顺利。关于检警调全面查查贿选，加上民众的通报，到目前为止，已经有一件满岛地区贿选案以上的成果，正持续追查甲有立委候选人涉案。本署在今年的11月19号那检察官黄林慧他接获情资，然后指出在台南市的麻豆跟上化地区那有人在帮立法委员候选人进行贿选的动作那就指挥警调机关那还有宪兵队，那在当天他大概就传唤了31位民众来进行厘清那厘清后，我就认为其中一位被告他涉嫌交付贿赂犯罪嫌疑重大，那向法院申请羁押获准。伫检署会中再次呼吁候选人千万唔通有选举用钱买想法，嘛且民众一旦发现有相关的贿选证据，爱记得卡0800-024999的检举专线。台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社群网站29号来到台南市中举办行动数位教室，透过游戏教导民众认识网络安全，甲分辨假消息。市长黄伟哲也特别高调支持，并且甲学生做伙打击网络假消息，甚至所谓公民的责任。社群网络甲年轻世代生活密切相关，网络更是少年人上主要的资讯来源。任何消息伫网络上拢会被快速传播甲接收，要如何制止假新闻、假消息的散布，就是一门重要的课题。因此，为了加强所谓公民意识 ，Facebook 团队结合企业、公民、地方政府三方共同努力，举办教育宣导活动，伫全台各地做巡回。就是对那个数位公民更了解数位公民是什么一个东西。在网络上看到一个消息，要懂得去查证，要确认事情的真实性。不要散播一些恶意言论，然后就是要尊重对方的发言权。对，数位公民行动教室是 Facebook 针对台湾及亚太地区提升数位公民素养的一个最重要的活动。那我们透过改装卡车呢，从台北到高雄，然后停了7个城市，包括台南。那我们是透过行动教室这个寓教于乐方式，希望我们参与的民众以及这边的学生可以用比较轻松的方式去了解什么是数位公民素养。那数位公民素养对我们来讲最重要的就是它要有同理心，它要有批判能力。那同理心会让大家在网络上面的活动比较有尊重对方，因为网络上面最大的特色就是你看不到对方，所以你一言一语或是你一串文字，如果大家
就是如果大家有误会的话，是很容易发生就是进一步的这个不好的事情。批判思维能力也是很重要，是因为网络上资讯太多，要用什么样清楚的头脑，用什么样批判的思维去了解什么样的内容，它的价值如何，为什么看到这个内容，那这个内容它从哪里来以外，它这个内容是不是有其他的目的在后面？那有没有其他可疑的地方需要去做判断？台南市长黄伟哲嘛特别出席活动，表达支持。借着许许多多的科技以及数位的学习的过程，能够让民众、让同学能够有机会来了解现今的这个数位时代里面应该具有的公民素养。那我想 Facebook 非常具有这个企业的社会责任啦。那台南市政府我们也愿意跟这个 Facebook 也以及许许多多的数位厂商能够有更进一步的合作机会。除了台南立中学生参与以外 ，Facebook 行动数位教室东港下晡嘛开放予一般民众入场体验，希望会当扩大宣传效益，共同维护数位公民的责任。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休困者马上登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质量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正确开启车门很重要，不然怎么开呀？下车要转头注意后方来车，前面人开车门，这是两段开车门啊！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两段式开车门，因为很重要，所以要说3次。欢迎您和我一起来收看《飞读 Book》台南爱读册。你总以为你和男生一样，他工作你也上班，你洗衣服他换灯泡，他教孩子数学你教注音。但有一件事不一样，50岁以上更年期妇女罹患心血管疾病症状和男性不同，若出现恶心、手麻、呼吸不顺、背痛等症状，请尽速就医检查。国民健康署关心您。每一档12月8號是國際移民節，今年移民署首次選到台南基美博物館舉辦，香港市長黃偉哲嘛以着宣傳大賽新婚，親手做越南春卷，嘛邀請市民到時陣來看新住民的表演，佮抽大獎。為了宣傳今年一度移民節，並且移民署閣是第一擺將活動選到台南舉辦，所以會場越南的新住民特別邀請市長現場來做春卷。市長初體驗相當的趣味，並且一大喙食完，會當看出好滋味。我們要這樣放，等一下我們捲起來，它比較好看。好，兩個蝦子放兩邊。好，再拿一個葉子，葉子放上去。台灣有的。可以吃了嗎？可以吃了，哎，我們得獎了。人講有食，閣有掠，記者會中嘛安排1年的傳統舞蹈表演，強調到時包括越南、中國、菲律賓等新住民，同款的申請傳統特色服裝來表演，甚至閣有太拳、對打等多元表演內容。副署長對來歡迎到時大家攏來基美博物館，嘛以新住民佇台灣已經要100萬人的人數，強調是新的國力。
清美博物馆其实内部的收藏品很多是来自外国的，也就是清美博物馆本身就是一个文化大熔炉，再加上台湾本身也是一个移民社会，所以我们举办移民节，欢迎各地的新住民、原住民、老住民啊，我们觉得其实在一起来体验这个非常有意义的移民节活动。那现场呢有吃的、穿的、用的，以及各个表演的，让你看得精彩，吃得开心，而且看了许许多的新移民的服装、新住民的服装，我们觉得其实蛮好玩。这可以说是有趣又好玩，又可以促进文化交流的活动。那我们将会在12月8号来举办，下午2点到5点，到5点，欢迎大家一起来台南体验各种不同的民族的文化，来这个进行一些交流的活动。那我们新住民朋友，其实在台湾已经有我们新一代有55万，今年每年大概增加1万。那我们的新二代也有42万，然后加起来都快要有100万的这个新住民的朋友，可以说是我们台湾的新国力，也是我们的一个新力量哈。那么我们举办这个活动其实相当的有意义，就是说让在台湾一起打拼的，不管是老朋友、我们的新住民都能够在这边享受幸福，那么一起来建立我们的一个荣耀。面对到时精彩表演节目，甚至还有家庭的摸彩，其中有一条嘛变成宣传大赛，伫所有新住民代表加义工朋友的热情邀请，招大家12月8号拢到店来参加。电新闻管及郭博义采访报道。德光中学参加台南市音乐比赛，得到高中组的冠军，就要代表台南市前往台东参加全国总决赛。透过报道，就会来听看卖因的音乐实力。台南市天主教德光中学合唱团以及管弦乐团今年双双入选全国学生音乐比赛，将代表台南市挑战明年初伫台中举办的音乐总决赛。难题是合唱团以及管弦乐团的学生克服功课压力，靠着平常时努力的练习，终于得到甜美的成果。大家平常都是用星期五的社团时间练习，然后接下来就是为了要多让大家一起练习，我们星期日的时候还会来学校，9点到12点，早上练3个小时。然后要比赛的时候，我们下午还会继续加练到5点半。我们就是每个礼拜都这样。在合唱团的练习当中，我们其实因为其实有混到一些国中的学生，所以在比赛上会有一些吃亏。但是因为我们礼拜1跟礼拜4的早上都有在练习，然后再加上礼拜5的6、7节社团时间也有加练，所以那个就是在那个比赛之前我们加练了很多，然后也有谢谢到一些高中的学长学姐，然后有就是带学妹好好的练习。合唱团部分，好，我们特别请到沈甜甜老师。好，那在管弦乐团，我们特别是由叶仲仁叶老师，好，还有其他分部的老师，好，那我们几年下来，好，可以说今年的一个成绩，好，算是呢，好一个丰收，好，那我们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好，有得到老师的这样的一个用心的指导，再加上同学呢，好，真的是很勤奋的练习，好，因为团体的人有多。好，那相互要配合，好别人的节奏啦，好我其他乐器，好的一个音调跟声部，好那这真的是不容易的事情，好所以也可以看得到学生，好真的除了在课业的一个精进之外，好在才艺部分，好在团体合作的部分，也是学校好德光在多元发展的时候是非常在意学生不是只有课业。好，希望德光的学生好都是多元，然后又活泼，好，然后也可以找到自己的兴趣，也可以跟别人一起合作，好，一起来就是透过音乐，好，透过乐器，好来展现自己，也来散播这个音乐的美妙。校长另外表示，除了学生的学业品德以外，校方一直多元学习、多元成长，
终身音乐为理念，全力支持学生朝向各方面适性发展。台南新闻张文忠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在云的天气，温度20度到28度，袂落雨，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高阵风是8级。感谢你收看11月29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